里人不同咳嗽声代表什么？这种呀可能是感冒，或者呀是过敏性咳嗽。这种明显带痰的呀，有可能是呼吸道感染，比如说支气管炎、肺炎。声音像小狗叫，这个呀很有可能是急性喉炎。如果伴有这些情况呀，赶紧去医院。咳嗽剧烈，而且持续时间长，结尾呢像鸡打鸣，这个呀很有可能是百日咳。带有喘息和呼吸困难，一定要警惕哮喘发作，赶紧去医院。我都整理好了，记得点赞收藏。